大家好，上一集和大家分享了如何自制水果干片，这一集我们来把它们组合起来，做一个漂亮的圣诞花环。屏幕上这些就是我用来做圣诞花环的材料，另外还有工具，等一会儿我一一的给大家介绍一下。除了我们自己准备的水果干以外，还可以放一些干果。这个干果其实非常随意的，你想用什么都行。这一类的花环最经常用的就是这些烤好的橘子，还有橙子片，另外会加一些八角，还有一些 cinnamon， 另外作为装饰会加一些干的红果，还有苹果干。习惯上这个松球果是必不可少的，我在一元店买了这么一袋，当然已经不是一元了，现在是3.5元。这里头还包括了一些 cinnamon 棒，如果你家里平时不用这个香料的话，这里头就已经足够了。为了搭配色彩，我在一元店还买了一些小红果，另外还买了一些带着圣诞图案的彩带，这个等会儿也可以用到。这个是外头带着漆的金属线，用来绑扎东西比较容易，如果有绿色的当然更好，只是我没有买到。另外准备一把胶枪，这个用来打胶的，一元店就有卖，这个胶在一元店也有卖，是固体的。另外还在一元店买了这个花环，已经没有合适的尺寸了，这个稍微的有一点大。准备一些松柏枝，我刚好邻居剪下来一些，我就要了一点，这个新鲜的在沃尔玛可以买到。如果买回来的这些装饰品不是特别合适自己的话，可以稍微的修剪一下。另外你看看这个环，这个环因为有4层，所以我觉得绑扎起来可能有困难，我就叫工程师把它们给剪断了，从中间剪开就行，这样一个环就可以变成2套，一个大一个小。我自己决定还是用大的这个环，但是要注意的是这个环剪下来以后剩的这个部分非常的锋利，把它剪短一点，另外再拿锉刀锉一下，以免伤到自己。现在我们先来摆这个底盘的树枝，摆树枝的时候要注意先从第一层摆起，后面的慢慢的压在上头，这样才能把它露出来的根部这一部分遮盖住。注意看一下，每新拿一个树枝都要把之前的那个根部盖住，好像这一个部分都要被压在底下。最后实在盖不住的怎么办呢？实在盖不住的，我们可以用其他的这些 cinnamon 橘子片以及另外的装饰品来把它们盖住。把金属线剪下来一小节，有的人是整根缠绕，我觉得可能会困难一点，对我来说还是剪开来比较好，这个完全取决于自己的习惯以及自己怎么做起来顺手。第一个捆绑树枝的地方一定要绑扎结实，绕几圈。第一根树枝放进去的时候也是很重要的，一定要把它捆绑的比较结实，如果它散了，后头一整片很可能都容易散开来。这个捆扎的时候也没有什么特殊的规定，你要注意不要让这个铁线把你的手指头给扎到了，其他的就按自己随意的能扎紧就行。另外注意看一下，好像这个树枝比较长，上面这一部分也要捆扎起来，这样的话才会形成一个圆环。还有一个要注意的，你在绑这些松树枝的时候可以戴手套，不然松油很容易粘在手上，但是我试了一下好像戴了手套非常的难绑扎，所以就算了。绑扎的时候你要注意一下，不要把这些针叶都绑进去，把它们往旁边弄开一些，主要要绑在这个枝条上。绑好了以后可以把它翻过来，在背面把它拧紧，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喜欢用这种金属小条，因为非常的容易绑扎，绑扎好以后也很容易把它们拧紧。现在来看第二个枝条，第二个枝条一定要把第一个枝条的根部给覆盖住，然后把它们紧紧的绑扎起来。绑扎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千万千万不要戳到自己的手指头。绑好了以后看一下，这两根之间有一个缝隙，所以把它贴上去，然后找出它的树干，用这个金属线紧紧的把它们再绑扎上。因为刚才那根松枝是朝外的，所以现在这根松枝要朝里，就这样一层压一层，周而复始的，一直到把整个花环全都绑满松枝为止。如果你有一些柏树枝，当然会花样更好一些。同样的，你也可以掺一些假的树枝在里头，
看上去更丰富多彩。现在我们来点缀红颜色的，这样看上去红红绿绿的才比较有圣诞节的气息。把这个红果汁摆到自己喜欢的位置上，然后同样的用铁线把它们绑扎结实。现在我们来把这些 cinnamon 棒、其他的香料，另外还有烤好的这些果干都摆上。这些大体上摆一下就行了，你心里有个数，大约要摆成什么样的，怎么样看着好看，然后我们再来继续的调整。摆了一些暗色的以后，我们来加一些红果。这些红果不是真的，我是在一元店买的。你可以这样顺着一圈大体上的排一下。当然在制作的过程中，我们还可以经常的调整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胶枪怎么样使用。这个后头有一个眼儿，直接的把胶条放进去就行了，因为我这个之前里头还有一些没用完的，我就等到它用完了再往里放。这个胶枪是插电的，通电以后大约两三分钟，你就可以看出来它头上已经比较热了，这时候胶就可以很容易的挤出来了。现在我们来看看具体怎么操作。把胶枪里的胶先挤在花环上，然后把你要粘上的这个东西，比如我现在用的是 cinnamon 棒，也挤上胶，然后就把它粘上，用手按压几秒钟，一直到你感觉到它已经被牢固的粘住了，就可以松手了。这个操作其实很容易，胶烧热了以后虽然不烫手，但是还是挺热的，所以你在操作的时候要注意不要把自己给烫到了。比如像这个橘子片，你在用力按压的时候，它会从中间缝隙的地方挤出来。如果你家里有比较小的孩子，我还是不会建议他们来用这个胶枪，其他的可以一起做。你在上这个胶枪粘这些东西的时候，最好还是自己操作比较好。比如这个小红果，其实底下是铁线的，你可以把它直接勾在花环上，但是我觉得还是粘一下比较稳妥一点。这个胶枪非常的好用，如果家里有喜欢做手工的，我觉得是可以备一个。如果你在一元店买不到， Home Depot、Lowe's 等等这些店里头其实都是有的，价格比一元店稍贵，当然质量也更好。现在我们来粘这个小橘子。这个小橘子烤完以后，我这里好像色彩好的不太多，据说这个小橘子就这样做成花环可以保存3到5年，但是我也是第一次用，它里头是潮湿的，我不是很确认能不能保存那么久，但是过圣诞节应该是没问题的。花环做好以后，可以看到它的中心是比较空的，我就决定给它拴一个小铃铛，刚好我的小红果也有多的，也一起把它穿上。这个绑扎其实没有什么技术含量，找对中心点就可以了。这样我们的圣诞花环就做好了，用的是自己烘烤的新鲜果干，加上新鲜的松树枝，挂在家里满满的都是水果的香味儿。另外再配上新鲜松树枝的味道，非常的有节日气氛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谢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集再见。